而且它筋膜是和谐的哟。哦，性爱会非常流畅，所以如果你单纯走性也没有关系的。是叫他去卖吗？哎、欸，身边有钱都赚钱。哇，事件介入的话，其实会非常分心的。哦，像我们的听众朋友，你是不是那种高中如果没有谈恋爱，现在上台大了呢？是不是恋爱害了你？欢迎大家来到龙兴大院。那我们要准备正式开，停停停停停。没错，我们今天又要来回到回复网友时间。那我们今天要回复的主题是，好悲伤哦。还好吧，是母胎单身。嗯，这个是一个，我觉得这个世代，我不知道我身边为什么有那么多朋友全部都是母胎单身。然后我后来其实有认真想过这件事情，那就是我觉得是因为这个时代大家都很忙，就大家有很多有手机啊，有电脑，有游戏啊，有影集啊，他永远都有事情让自己忙，所以谈恋爱好像不是一个。以前你在家里就是他妈我要干嘛只能自慰，那我当然是出去找女人或找男人，所以等于说他们那个时代爱情是一个娱乐，那我们在这个时代娱乐太多了，爱情好像不是一个必要品，我觉得。对，而且其实我是觉得像你刚刚讲的，我们现在选择很多，然后我们现在的人也不一定觉得说以前父母叫我们跟谁谈恋爱，我们就要跟谁谈恋爱，我们也比较自主吧。是吧？ 对， 对啊。哇，你有一个，你说想相亲时代吗？许配给谁？我想说，可恶，怎么到这边又断掉了？我还没许配欸。那你会觉得母胎单身很可怜吗？我觉得母胎单身很可惜，但是不可怜啦。我觉得真正可怜是那种遇人不熟的。你好会讲话啊。对啊，可惜欸。因为可惜的原因是因为我觉得恋爱算是一种你可以想象成酸甜苦辣其中一种口味。嗯哼。那如果你是母胎单身的朋友，你可能就是没有尝过其中一种味道嘛。那其实也不会怎么样，就少一味而已啊。好感人。对啊。那哦好，那因为这个问题呢还是扒的很多的听众，所以我们想说我们来回复这一位少女，她叫盘丝洞少女。然后呢他其实整个问题来讲哦，我跟大家简单分析一下，他说他再过半年他就要迈入35岁了，然后周遭的人都说有没有对象啊，要结婚了吗？一派是这样子，另外一派呢就会嘲笑说哈哈你好可怜哦，真真朋友。但对他而言，他都只会笑笑带过这两种方法的回应，所以他其实想说啊，我今天没有在着急啦，但他内心很焦虑。所以他想要问问看，想说他到底会不会单身单到挂呢？我觉得单到挂这个问题很有趣，因为其实我觉得恋不恋爱这件事情，在占星来讲，它可能跟宿命有点关系。但是我们先回这个盘丝洞小姐的问题。对，因为他提到说他内心对于这件事很焦虑，但是因为我这边看到的是他的月亮在一宫很显著，然后在水瓶座嘛，所以我其实反而想要问这位盘丝洞小姐，就是他内心的焦虑真的是焦虑恋爱这件事情吗？还是他焦虑的其实是在一宫代表的自我价值方面有动摇了？什么意思？就是有些人他对于单身这件事情的焦虑并不是说啊我都没有遇到好姻缘的焦虑，他的焦虑其实是反而是，为什么我没有人要，或是为什么？对，为什么大家都有我没有？我不够好吗？对，他会质疑自己说，为什么是我没有？为什么今天单身的是我？旁边那个丑男丑女都有了，为什么我没有？所以只要他得到过后，他可能就没有那么在意这件事情。这个到时候就要看他个人的造化。但我的意思是说，我觉得他今天要先搞对他的焦虑的点到底是什么。哦、OK， 他想要知道，需要知道自己的出发点是，不然他就会疾病乱投医啊，他就随便乱找一个人啊。可是说不定他还是找不到，说不定他需要这个啊。有时候其实我会觉得说，大家狗急跳墙这件事情好像是必要的，就如果你不去尝试的话，你怎么知道自己喜不喜欢？所以这次我们就要来看他的星盘了。哦，来，刚刚回到他的月亮，因为我会这样提出这个疑问，是因为其实他的月亮在水瓶座，水瓶座本身就有一个比较个人跟社会大众主义的一个博爱的色彩，所以其实月亮水瓶座的人，他并不是非常非常很希望可以跟某一个人有一个非常非常紧密的结合，所以我才会对于他对于恋爱这件事情的质疑，引导他说，我觉得其实他应该是
对于自我加深自我价值有动摇。 OK、嗯、那其他的部分其实 他其实今天除了恋爱之外还有问另外一个问题对不对，反正他好像他的股票一直跌对这个东西你也要回答吗、欸、可以一起回答，是因为刚好在占星里面、娱乐恋爱跟投资都是 同一个宫位主管的，就是我们的五宫。 OK、他原始的脉络是因为这几个项目其实都是人的、喜乐跟我喜欢的领域，恋爱也是一种成立在一种喜欢的环境嘛。哦，好特别哦。他投资这种赌博这种风险这种获利也是他把投资放在赌博投资是赌博对，但这个几个项目都是五宫掌管的，所以我们今天要解决这个盘丝洞小姐的问题呢，就是要看她的五宫的状态如何。哦，好酷哦。嗯哼，没错。那她的五宫主是双子座，那我们就看她的宫内没有行星，所以我们看她的宫主星水星。水星在十一宫跟海王星合相，什么意思？听不懂。对，海王星就是迷幻药哦。所以就是她掌管五宫，掌管恋爱跟投资的人。嗯，你这样想好了，我是负责掌管她恋爱跟投资的，然后今天我碰到了一个迷糊大师。或是我朋友嗑药邀我一起听起来是好朋友对，是好朋友，那我跟他很紧密好朋友，那这样就会造成说，简单来说就是个案他本身对于恋爱这件事情可能有超现实的想象啦。 OK， 对，他可能套上一层滤镜了，所以你觉得他不够务实的想象投资跟恋爱这样子吗？恋爱上一定不够务实啊， oh. 他可能 看太多漫画或其他的案例，对。那投资上有可能的事情是会错估情势哦、oh, ，OK， 对，所以他可能因为这样会一直赔钱，我觉得是应该的啦。但要还他一个公道，就是你他妈跟我说应该的，就海王星就在那嘛，他就看不清楚啊。OK， 他那个红色跟绿色股票那个涨停都看不清楚，他说明搞错方向。哎、欸，奇怪，红色是跌吗？他现在是要投医美吗？还是是疫苗、啊？好，但其实他的二宫啦，他的二宫就是他的赚钱是有行动力的，嗯，所以我必须鼓励这位盘丝洞少女，投资你就当做娱乐好玩，有赚就也很好，但是我觉得你的正财整体大过于偏财啦，嗯，所以我觉得你有那个行动力去赚钱也是很好的，好，但是你不太适合太 focus 在金钱上面。我的妈，你好过分。欸、二宫双鱼座的人通常对于精神层面的掌握是大于物质层面的。所以不管你多有行动力，你对于钱的控管都有问题。那要不要给他爱情上的一些建议、啊、爱情上的建议哦，爱情上的建议是我觉得他的金星非常非常明显的在星盘的最上方的位置，然后在天蝎座、嗯、我觉得他是有散发他个人的魅力跟吸引力的，而且他金火是和谐的哟、嗯、哦，所以性爱会非常流畅， 是有利的啦，对、是顺畅的，但是我觉得所以如果你单纯走性也没有关系啦，是叫他去卖吗？哎，顺便有钱都赚钱，哇，很务实。我觉得给他唯一的建议是，我觉得他也不用太焦虑，因为我觉得他只是还没有遇到会让他怦然心动的人。嗯、因为金星在天蝎座的人，他其实爱恨非常的分明。嗯、那他其实需要遇到，或者他本身的恋爱观就是我爱我就是爱到底、嗯。那我不爱就是没有，所以。你今天就只是刚好处于没有的状态，所以你就是怪别人，怪你周围的人不够好。哦，可以。对，好，那我们接下来可以想一下说，那你觉得母胎单身有什么好焦虑的吗？就是因为母胎单身的人好像通常都会越来越紧张、嗯、尤其是年纪越来越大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说我怎么会遇不到人。对，那你会觉得这个焦虑是什么感觉？我觉得回到刚刚那个酸甜苦辣的味道，就是、嗯十几岁的时候有人先吃了甜这个味道，然后跟你说、嗯、甜真的很甜然后可能戒糖之后可能分手之后就不甜了嘛但他就跟你说甜真的很甜，你人生一定要吃一次，但你那时候可能忙于课业忙于什么，二十几岁出社会之后还是有人跟你说甜很好吃、嗯、但你还是忙于工作忙于什么还是没有吃到，直到你三十几岁之后，有些人的甜都已经变成糖精或什么的我不知道、啊、反正就你还是都没有吃到，我觉得它是一个相对剥夺感的问题啦。而且我觉得越老之后你会听到的爱情的东西会越来越广，然后你就会觉得说、嗯、哇靠，我是这整个领域都吃不到了吗？好像你就会觉得说缺失的东西越来越大了，所以那个相对剥夺感可能更重了。可是不觉得年纪大之后越听到的爱情案例就是越来越夸张吗？你说堕胎之类的对，或者有小四小五小六对，然后你就会是比较欣慰一点嘛，想说我还好我没有走到那条路。欣慰是一点，然后另外一点其实是我觉得是
是欣慰吗？就是我会觉得有点幻灭吧，对于某些人来说。哦，你说对于爱情的美好的程度会幻灭？对，那你可能就可以说服自己说，哦，他根本就不甜啊，哦，他根本不是那个味道，酸葡萄心理也有一点。但我如果回到占星的领域来跟大家分享的话，就是 有些人会很焦虑说，哎，怎么办，我的掌管恋爱的五宫还有婚姻的七宫，都没有行星呢，我这样是一辈子不会恋爱不会结婚，空白这样子。其实不是这样啦，主要是看他的公主星的能量强不强，但这个是来找我嘛，对不对？我不知道你看不看得懂，那你来找我。但这种更重要的一点是，我觉得，有太多行星介入五宫跟七宫的人反而不好。哦，的原因是因为，我们人灵魂在一生的追求上面有很多层次嘛，可能有人际交流，可能有事业，有你的整个人生定位跟灵魂想完成的功课，但如果你在人际方面有太多太多的事件介入的话，其实会非常分心的。哦，像我们的听众朋友，你是不是那种高中如果没有谈恋爱，现在上台大了呢？是不是恋爱害了你？好有可能哦。对啊，这其实有时候它就是一个有失有得的状况，所以我觉得母胎单身的人也不用太那个。哦，就大家其实不要那么不平衡。对，你如果当初谈恋爱，你可能现在就是五个孩子的爸妈这样。而且也可以分享一下，就前阵子我就重看康熙嘛，然后我就看到那个什么医学不对，妇科王阳明，然后我想说，干他也太帅了吧，干人生也太成就是顺利了。然后我就后来就是看他，而且他竟然跟阿娇跟阿 sa 的阿娇还某一个结婚了，哦，对对对对对。然后后来我就想说，干他的人生会不会太顺利？然后我再继续追下去，然后就发现说，那个女星忘记她名字，她就是在结婚的时候大概花了5000万美元吗，还是5000万台币以上忘了，然后全部都只要求男方出，因为她觉得说女生要嫁出去不能花钱。然后她好像就为了办婚礼就差点破产，然后结果后来结婚的时候她好像差点又把她的卡刷爆。你说男生的卡吗？对啊，然后因为全部都是给她的，然后就到最后他们就离婚了，然后还说女生好像根本就没有很爱她，然后他就从此变得很萧条，还得忧郁症还什么的。我想说，哇，人再帅再顺利也会遇到这种事情，然后顿时我其实蛮欣慰的。好过分。所以这个故事有没有去鼓励到大家，爱情跟漂亮不一定是好事。我希望帅哥都幸福啦。那什么阿娇还阿 sa 的就也会来找你。那想问你哦，就是假设什么对方如果是母胎单身的话，你会接受吗？因为这是一个大家很容易问的问题，想说哇，他恋爱经验不足啊，他怎么样这样不足？他如果是母胎单身，但是约过很多炮，好像可以。你说至少性爱技巧有，好像很迷人。我都之前都不谈恋爱，我现在只跟你哦。哇，这听起来很棒，很迷人。但回到那个问题，我觉得母胎单身谈恋爱对我来说没有什么问题耶。嗯，为什么？你不会觉得说，哇靠，他会因为没有跟别人在一起过，所以很多事情要跟他重来一次，他可能会很情感上很依附你，因为他从来都没有被人家在心灵上这么近距离的接触过。然后这对很多人来讲，可能会觉得很害怕，是个负担。所以就先看他太阳跟月亮在哪里。又回到身牌，又回到身牌。就你先大概知道他的个性是什么，因为我其实有点觉得像大家有时候会对于初恋，初恋当然会有某一种状态，可是我觉得大部分原因可能是因为初恋的发生时间点，是在一个人在成长的过程，也就是青春期，所以我觉得那不一定是因为初恋的关系，是因为初恋的时间刚好发生在那个时节，所以我不一定觉得第一次恋爱的人都一定会这么的公公啊，或是你突然跑到生物学的方面在，我就是很通才啊。就是因为我高中没谈恋爱，我才有办法这样子。果然是政大高材生。说这么多，好好笑。对，所以我其实觉得跟母胎单身的人谈恋爱是没有问题的。我觉得也是，而且某种程度的话，他是年纪越大，母胎单身，他人生历练应该也够多，他听过的事情也够多，财产也够多。可以拿。对，所以你就跟他说，其实恋爱就是你要帮我付钱啊。对啊，就是建立新的观念，说地契应该是我的名字。对。因为他没谈过恋爱，他就不懂啊。他说：“哦，原来是这样。”太过分，太过分。那星盘上有没有透露出说哪一种星座比较容易母胎单身吗？
然后这个问题我觉得是非常非常有趣的题目哦。但是我觉得这个母胎单身这个议题在我看来跟你的太阳星座是什么可能比较没有关系，嗯，因为母胎跟人际我觉得它其实是跟比较玄啦，跟缘分还有业力有关哦。所以我们要怎么从星盘上看到说我的缘分业力跟人的连人与人的连结是怎么样的，嗯，我觉得有大概分五六个面向，我就快速的讲一下。 OK， 第一个，这几个人都是你比较有可能会母胎单身到现在的朋友，所以你可以拿出你的星盘来对一下，嗯，第一个就是你的金星跟土星产生相位，不管是正相位或负相位，嗯，的原因是因为土星跟业力有关，土星也跟延迟有关，就它可能就一个负能量在你的恋爱运上的感觉，而且它把你恋爱的这个事件拉到比较远的地方，就是比较人生的后期，嗯，因为土星跟延迟有关，哦，对，okay，所以土星跟金星有相位的朋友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你的七宫是由摩羯座掌管的人，你可能遇到的对象就会年纪比较大嘛，所以如果在你学生时期或年纪比较轻的时候，你周围就他会被抓走就你周围会都是同龄的人，就比较难遇到这样的宿命的人，oh, OK。 然后第三个就是你的看你的月亮星座，举例来说，okay. 如果你是在水瓶或是摩羯，你可能本身对于亲密关系的情感需求就不是这么明显的人，嗯，或是需求不是这么高的人，你也可能会造成母胎单身。嗯，再来就是金星落十二宫的原因是你的恋爱就是一个完全是一个宿命掌握的状态，因为十二宫是跟我们看不到业力有关，所以说这个宿命是连星盘都看不出来的，要认真的去解读说他的宿命的来源是什么，就要从灵魂占星的角度去看，但那不是我的领域我讲了你也不信，所以就算了就随便我讲。对对啊，可能再来就是可能你的五宫恋爱这个事情可能还有土星跟火星这个凶星介入，嗯哼，那火星可能好一点，只是造成你的恋爱运可能比较颠簸，那土星可能就是造成现在还没有的状态哦，所以我们就是哎，分很多细项耶。对，最后一个也很重要是如果你的星盘中整体有个群星是在某一个领域的，嗯，举例来说我的星都集中在二宫好了，嗯，那我可能会花人生非常非常多的精力在赚钱或是在自我价值的界定上面，哦，那我就很少会有精力去分到恋爱上面，就是时间分配的感觉。对，然后我的眼睛的专注点也不在那个方面的话，你会造成母胎单身。哇，非常认真的研究，你好厉害，哦！因为母胎单身的人很多啊。你要出书？哎，我的那个就是龙星大月的那个回馈表单，超多母胎单身呢，我真的是。哈哈你要对这些听众抱歉所以还会有下一位问题，反正他是一个98年出生的，然后呢他其实就觉得说他在爱情上怎么都没有机缘，然后原本以为是自己不太会谈恋爱，但后来他听到别人讲说哦，射手座很容易母胎单身或者是单身很久，所以这个东西就植入他的心里，然后他想要讲一下说他其实高中有跟一个双鱼男生就是光光的，但是对方呢其实是异男，有一次就大家在教室的时候说哎，要不要帮我吃一下屌，好性感啊，可重点是没有真的吃，哎呦，然后那个男的现在也跑出国了，但他还在迷恋他，所以他同时也想问说哎，就是射手跟双鱼是不是很容易被砍在一起。我先看他整体星盘，我给他一个小小的建议好了啦，嗯哼，因为他整体星盘是一个七宫过强的一个人，嗯哼，所以我觉得他有时候在于这种应对上面他会太 focus 在对方身上，什么东西的应对就太迁就别人哦，对，所以我觉得他对于他自我的个性跟主张有时候是无法发挥出来的。他刚刚有个问题是说什么射手座跟双鱼座合不合，这个问题很有趣，是因为射手座跟双鱼座在我们占星学里面它是有共通性的，哦，因为他们的共同的守护星都是木星，在传统占星上来说，双鱼可能会对于灵性或对于世界啊对于哲学这种灵性方面的是很有想法的，对，很摄入的，射手其实也是哦，射手对于哲学对于整个法律啊或对于远景，所以他们在这方面的木星，这个拓展，我越喜欢射手座了。他们对于这种人内在的拓展，视野上的拓展，其实是有共通性的。哦，所以射手座跟双鱼座的朋友，虽然你们的整个直性整个都不太一样，嗯，但是我觉得你们在相处的时候可以多多谈未来。你们只要一吵架，就说我们未来怎么样。好实用，好实用。两个人就是很穷，还说我们未来怎么样？然后没有人去赚钱。对，所以你们是有，我觉得画大饼，画大饼，你们可以抓到你们的共通性啦，啊。对，这是我觉得这个部分。那你觉得射手比较有可能是母胎单身或单身很久吗？
我觉得跟太阳星座也比较没有关系，但是我们这个世代确实有一个风气是觉得射手座好像很可怕。对，所以说是被射时代污名的一个星座。但是我反而觉得射手座是非常非常不容易单身的一个个性耶。哦，因为怎么讲，因为射手座第一个他是火象星座，对，所以他其实在性格上的表达是比较直接的，强烈跟直接，还有他比较主动也是一点。因为你看像巨蟹座，完全没有人知道巨蟹座的个性是什么，就像我做过那个节目还是没有人知道巨蟹座的个性是什么。我到现在还是就叫这个 大螃蟹他被打死了。对，所以像这种水象阴性星座的就会性格比较不凸显。那这个要恋爱的话就很看他的缘分或什么的，可是像双像射手座这种火象的，他就是比较积极，所以如果他有喜欢的对象的话，我觉得他会比较主动的去出击。OK， 所以我觉得我反而不觉得射手座的人容易单身啦。但是大家现代的人比较怕射手座是，对，是但是这个那个投稿的人也才23岁啊，就 叫他不要急啦。对啊，真的不用那么害怕。其实他刚刚有个故事，有个很有趣的点，也可以跟大家分享，就是他刚刚不是有说那个很帅的双鱼男，要他请他帮他吃嘛？对，然后可是他们最后没有成。这个星盘上看起来是因为我现在只有手上只有这个提问者的星盘嘛，然后我就想说为什么他到现在还是处男呢？然后就认真看了一下这个问题，其实也蛮有趣的，因为他的火星在五宫，其实火星在五宫的人，他的性能量的抒发其实应该是要很能够游戏人间享受的感觉。对，但是他的火星在天秤座，本身是处于一个比较弱的状态，并不是说他的性能力弱，而是说他的性的展现上面不是很直接的可以出来，所以意思是说他可能性的欲望没有那么大，或者 他可能有内心有性的欲望，可是他表现出来就是还好，我矜持，我就是對，我不想要吃啊，类似这种，很想吃，对，他有一个小小的冲突在，那所以火星处于一个不是非常舒服的状态。OK， 再加上火星跟天王星还有冥王星这两个星有紧密的相位，所以他的性方面可能有一些特殊的阻碍或癖好，那他需要经过不断的练习来把这个性这个技能点满。OK， 所以我觉得你要先了解你的性的驱动能力如何，你再来讨论你跟这个双鱼男的。好感人哦。但他好像不一定是处男的，他只是说他没有吃到他的屌。那你性能力还是要加油。看起来技巧不好。好，那想问说你觉得几岁母胎单身社会会开始批评，想说哎呀你几岁了还没有跟人家在一起过，以社会的角度，不是我们两位。我觉得以社会的角度是，你只要学生时期一结束，然后大家发现你竟然在学生时期都没有谈过恋爱，就会蛮惊讶的。哦，对，大学时期，然后 even 大学毕业都22、23，对，所以你只要一出社会工作，然后大家问你说，哎，你有没有交往过？然后你说没有，大家就，然后就觉得你有问题，然后就开始找问你说，哦，可能是长相，可能是个性。然后大家就会默默觉得那应该是这样。这个社会好残酷哦。对，但你心里没有这样觉得吗？你说别人吗？就如果你听到一个大学毕业还没有就是交过往的人，你不会不会，我觉得一切都是缘分啊。哦，对，不是他个性或长相什么的，我觉得就是缘分。哇，好体贴哦。我也觉得现在就像 我的理论就是刚才讲的，我觉得现在大家都很忙，所以就没有必要真的谈感情，说不定你就是打过炮也没关系。对对啊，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不要那么焦虑啦，对母胎单身的听众们。如果听众太多好像还可以联谊啦。要不要发挥一下正向影响力，可以是做一个共同表单。母胎单身表单。对，然后如果你想要天蝎座，你就天蝎座那个表格填。会不会就是有一些爱玩的人就跑进来填，然后就上了整个母胎单身的表单。我们这边有守门员哦。会先过我这关。好啦，那你有想对母胎单身的人讲任何的建议吗或分享？我觉得母胎单身确实像丽娘讲的，她在整个社会上承受了一些一定的压力啦。对，所以我很想跟母胎单身所有的朋友们说，我觉得辛苦了，以及我觉得不要因为缘分没有到而质疑自己。哦，so good，当然你可能有问题啦，因为我不认识你嘛，你可能真的有你的问题。yeah, 但是对于要脱单这件事情到底是不是真正你想要的，你到底有没有那么多时间精力，跟你的个性到底适不适合有另外一个人相伴，是一个你自己需要思考的问题，不要滥竽充数啦。哦，同意。应该说母胎单身的话，你可能不会觉得说单身这个状态很特别，但其实如果你跟别人交往过，很多人都会觉得说单身的状态是
很值得被珍惜的，因为那个时间完全是自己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是你可以去思考的，你现在人生都是你自己的，你就可以好好的去发挥它，找到你真正喜欢的事情也很好。好啦，那希望大家人生顺遂。每次都这个怪结论。那我们可以呼吁大家，就是节目资讯栏里面还是有就是龙星大月的连结，那大家有兴趣想投稿的都欢迎去投稿哦，然后写的越详细越好，对吧？对，一定要把时间地址，如果你有疑问的话，然后把你的问题地点啊地址、哦、对地点对不起，县市别一定要写出来。然后呢，如果更喜欢这个节目的呢，也希望大家可以啊、哦、看一下抖内连结，点下去抖内一下哦。好了，感谢大家，大家晚安，拜拜，么么。